牛年啊，今天喜欢吃牛年。哎呦，直接就开了，哇！哎呦，这里块，哎，别急，嗯，我先尝尝，哇，嗯，别抢。掉了一块了。榴莲皮是个好东西，这样撞也可以当梳子，它梳毛。吃火鸡面啊，很久没有吃过。双管齐，我的刀刃。双管齐下。他那么着急，那就先给他按。